位观众们，大家晚安。我非常感谢每天下午六点到六点半持续收看《台股理财通》这个节目单元，我是李春华李老师，在我左边是陈中玄陈老师，大家晚安。首先，我们跟陈老师拍拍手，恭喜全国的会员啊！因为 Oh my God， 已经涨出了第四支的涨停板，涨停涨停赚不停。昨天跟各位投资朋友报告了 Oh my God 第二，我们会员买进了以后，今天也是赚涨停板。安尼有甲你骗无？有甲你骗？我讲你对阮做了涨停涨停赚不停。Oh my God！ 打开始买的时阵，我安那甲你讲，我讲这股票吼，阮陈老师足高义啦。伊讲吼，来来来，讲什么第三方支付啦，看看吼，敢那三支股票。什麼網家啦，啊，什麼PC Home啦，啊，一支就Oh my God，啊，你說清楚，你算人看的Oh my God是最低價錢，啊，免改啦，吼，好啦，說免改，啊，隨便，來，我這天買就開始跟你說，83塊，跟你說，啊，第二天喔，來，這七月二十四，來，來看一下，82塊啦，吼。82塊，賣掉七月二十四，對不對？啊，賣了以後呢，啊，就隔天又是一支漲停，對不對？我說兩支漲停啊，我這支漲停上少吼三支四支沒問題。結果呢，第三天三位哦，上影線，果然是敲電話說老師啊，會有問題無？我說沒啦，我陳老師看 Oh my God 看這麼好 ，Oh my God， 投資朋友，你的印象是什麼？我个人的印象是 online game 的公司啦，但是我们陈老师跟我讲说，冇，因为最近转投资诶吼，你做第三方支付诶，我說真诶哦，啊落卡车，啊第三方支付即马咧，只好看诶机会，一当甲咱大陆安尼一兆新台币诶商机，惊死人，哇这股票要起甲变贵，所以讲我讲你免惊啦，从整个产业的未来的发展性来讲的话，即马吼，佮绝对是加点嘛，你免烦恼。好，你免烦恼，结果咧涨嘛是一支涨停板嘛，对不对？节目嘛跟你讲，啊，今仔日咧，啊，佮赚佮一支涨停板啦，佮一支涨停板啦。所以讲，你看哦 ，Oh my God， 今仔日来，涨停板102啦，好，安尼四支，五天时间来，我们看一下 K 线来，陈老师，用 K 线来，放大你看，安尼。接两三四五五天哦，起四支涨停板啦！我会员对头啊，赚到尾啊啦，对头啊，赚到尾啊啦！安尼，这唔头啊嘛，这头啊嘛，这第一支嘛，接两三四五，按对头啊，赚到尾啊！安尼，这礼拜来，投资朋友，我团队，我陈老师传回来买，Oh my God， 绩效绝对是第一名啦！伊逐天拢要机会涨停板啦！我这另外我往后看，一二三，这五天呐、啊，这五天四次的涨停板，除了一天以外，那除非哦，你现在我们谈，我不知道有没有五支连续五天涨停板的，我先讲，我唔知道。我跟大家讲，五天四支涨停板，真正是拍拍手，放烟火。哦，我真侪老师，我该合作过的吼，哎，即马无跌啊吼，我借他的语言，拍拍手，放烟火安尼，安尼回来人家叹咖啡死。他个足欢喜，那昨天呢？我说 Oh my God， 已经三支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讲起种哦，拍摄我讲 Oh my God， 第二啊 ，Oh my God， 第二今日来，我们会员买了，今仔嘛是探涨停板啦，嘛是探涨停板啦，吼啊，这个袂使打，袂使开啊，打起呢吼，等起个三支四支，等甲你讲，安尼好不？等甲讲好不？因为这是会员的权利嘛，啊，你去要不要紧，你要得就你的，啊，要袂得我嘛无法度，但是你为什么不花一点小小的费用？讲实在话啦，我慢讲三米会吼，这两礼拜对建汉的四支，科纳吼，科纳涨跌停板，我跟你讲，今仔日咧开低走高，要搁个灌个涨停板，我今日搁加嘛，啊搁探底，涨跌停板嘛，跟你讲啊，啊今日科纳呢，来咱看陈老师，咱看科纳，科纳。是，哦，啊，看到无？涨跌停掉无？啊，今仔日嘞，阮跌停，阮陈老师嘛甲你讲哦，落来，有46.8，阮今仔加个加嘛。阮老师你无加嘛加，你嘛拜托诶，你等你彻底完后再买，不是更确定要上了再做才好吗？
已经买在39块，买在38块了。这里是加码单而已，卖价高者，对不对？啊，不是去赚钱。上少我无惊去，惊到讲叫回完卖掉。你看今天在加码呢，投资朋友，在加码呢。啊，为什么能够做到这一点？对股票对基本面的了解嘛。所以很多人说想要赚股票的钱，我说啊，赚钱靠速度啦。赚股票的钱，你要真的了解它的基本面。我讲 Oh my God 这个商机，我讲给你听。Oh my God， 短线涨了4根，我不建议你再追哦。恭喜仔，短线的风险一定会有，但是它第一个，短期里面能涨到了5天4根涨停板，就像我的著作《主流标股速飞翻》里面一样，告诉我们的这个股票绝对是长线会大涨的股票，长线会大涨的股票，我不用去给你印证太多。你只要去看看过去能够涨一倍两倍的，请看它的底部起涨的过程当中有没有3根以上的涨停板，你自己去验证就好了。很多的股票都是这个样子，但最重要的是未来它的股票能不能涨，一定有它的想象的空间。我请问投资朋友，一间3亿的公司，它的支付第三方支付，如果说一年有1兆新台币的往来的金额的话，那请问投资朋友，你乘以1%就好了。1兆乘以1%的费用好了，第三方支付的费用好了，1兆乘以1%，兆千万百亿，就100亿的商机耶。这100亿的商机，好啦，你说1%太贵了啦，第三方支付的费用那么贵，再砍一半啦，0.5%好了，变50亿就好了，50亿，请问同志们 ，Oh my God， 3亿的股本，一探6亿就好啊。50亿赚6亿就好啊！未来每年如果赚个6亿的话，投资朋友 ，EPS 20块，20块已经嘛18块，刚好过分，刚好过分。当然是你要怎样讲，一公五金价会当探个 EPS 20块，他能不能吃到这一方面的一个商机？我看来，我陈老师好啊，跟你讲，以为安那讲，这个都是要懂，你不懂，投资朋友，我刚刚跟你讲你兑换会当赚涨停板，涨停涨停赚不停。也许你讲啊，你做那胡说八道，看我可能，你讲涨停涨停赚不停，啊，逐天啊，台面上，咱看今日台面上几只涨停板，一个17只的，一个19只的，至少我们手上只有2只吧。一个 Oh my God 嘛，好，一个 Oh my God 第二嘛，哎，不简单呢，上市上柜加起来1000几只股票呢。我逐天拢朝阮会员赚涨停板的，我这几天这两礼拜来，我逐天赚涨停板的，有一天无赚涨停板，会员打电话来抗议，我会会退还给你，会全额退会。我如果每一天没有一只股票涨停板的话，至少都一只，好的话都3只，今天2只，有没有？如果没有的话，你打电话来，我会会全部退还给你。我这干的呀，这个如果说你真的说，没有赚到钱的投资朋友，你有没有想一想，花一点小小的费用，我算给你听了。Oh my God， 你讲买偌济？你讲买啊贵啊？买5张就好啊啦。5张你赚偌济钱？投资朋友，我请问你，你5张你开你开40万，开40万，到今仔日100块，80块到100块，20块，一张你赚2万，5张，5天，和你赚10万啦。何刚会赚10万？请问你，你的费用早就赚变鬼啊啦，早就赚翻了，而且不是这一支哦，科纳哦，科纳嘛赚4只呢，科纳嘛40倍，赚到40倍呢，一张嘛要赚到你10万块呢，你嘛要40万就好，40万就好，你我科纳应该是6天的时，5天到6天的时间，嘛你赚到10万块呢，干那买这2只，开一个40万，开一个40万，两共80万。这一礼拜时间，让你赚20万。我若无花苦心，我若就要胡说八道，我下台一鞠躬。我若无花苦心的话啦，啊，我重点是，我为什么？我这个结果，你也许说，哦，老师他有可能啊，上恐怖去啊啦，啊，领导涨停板拢领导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投顾老师，大家嘛涨停板啦，啊，你无涨停板，你来怼我，啊，你无怼我涨停板，你无来怼我的对象，对不对？那是涨停板，那是又涨停板，又涨停板，对不对？都讲不出他为什么能够涨停板啊？也许他后面有主力在推嘛，他跟主力合作嘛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了。但是如果说他能够这样帮你赚钱，都是好的，都是对的。但是至少你要讲一下为什么你这档股票会涨停板吧？
你为什么要买吧？讲出一点点一点点的基本面讲给我们听好不好？不要每次你看我有涨停板啊，这个又涨停板，你不来跟我做涨停板啊？你头壳歹去对不对？胆敢搞的公安呢？啊，你要做赚这样子，结果了，当然很多人还是参加的会员啦，我也知道啦。那如果说参加的会员真的如他电视讲的，你参加他的都是涨停板、涨停板、涨停板赚不停的话，我恭喜你，你卖的参加话，我真正没遐厉害。我讲实在，我唔敢讲我上遐厉害，大概起你的涨停板，我两当时啊。讲到这两礼拜，我逐天拢涨停板啦，我敢讲啦吼。但是我唔敢保证，我逐天一定有股票涨停板。但是至少，我们陈老师，我们团队带给你的是一个当买的过程当中，我们是先准备一个产业的过程，弄个准备后啊，准备后啊，喂，发动的时候就去买。你觉得我为什么我们 Oh my God 买在这一根呢？你看刚姜老师刚那边的这一根，其实在我的三天前。我们就在讨论说，第三方支付已经有机会了，因为刚开始一些银行股是不是因为第三方支付在涨？但是银行股我没买，哎，才较大价股票没拉起，买那个小型股了。但是这小型股我们要等一个确认的消息。我等一下我们陈老师这个决策的过程哦，因为我跟你讲啊清清楚楚，为什么我买的 Oh my God， 为什么我买的建汉？这个过程当中一定有我们的逻辑嘛，绝对不是你看那涨停板，哎，你推翻涨停，你看探涨停板，你不推翻涨停板你也死，那公安股市啥变化？结果是赚涨停板，真的赚了四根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你不是他的会员，你不是我们的会员，你也真想知道说，我老师啊，台湾探不到 Oh my God， 探不到建汉，探不到科纳，为什么？您陈忠玄，您的团队有法度传恁回来买得着？其实你即马是要想要知是这无？那你懂了这个逻辑以后，你才能够很勇敢的跟我们的扣讯去做嘛。因为我们操作股票过程中，我们不会乱来嘛，那才是最重要的嘛。哦、所以投资朋友，其实你看完这波看阿股，恭喜仔，我拢开恭喜各位啦。犹豫不决的你哦，到底错失了多少赚钱的机会？我你出话去取唔起，我袂跟你讲讲的好。你看我们跟你讲的 ，Oh my God， 现买现赚四根啊，五根就四根。昨天跟你讲 Oh my God， 第二，今天讲涨停板，我回完今个探涨停板。所以说你要赚探涨停板，你可犹豫，你可犹豫，恭喜仔，你要跟你的财务过不去，我要李春王，我马是没法度了哈，这是你自己的选择。但是呢，至少我跟我们陈老师做这个节目，带我们的会员尽我们最大的能力，带我们会员天天啊，卖空天天，至少我们买这种股票是以能够帮会员赚涨停板，越赚越多为我们的目标。那我们先进广告，广告我们陈老师会把所有的决策过程跟你做一个报告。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份梦想清单，江蕙的梦想清单很简单，徜徉大自然，天天山海河滩，竹围捷运站前水岸第一排，原力水纪元，我是江蕙，我在水纪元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抢购专线02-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真心照顾02-2781-0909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抢购专线02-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真心照顾02-2781-0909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抢购专线02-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真心照顾02-2781-09092781-0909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；嘴齿痛，请用气痛五分钟。五分钟，紧够好。享受舒适带来的宁静与放松，
一切来自斯特莱斯。父亲节优惠专案实施中，0809-073-999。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啊！我们请陈老师跟我们报告。Oh my god， 建汉、科纳 ，Oh my god， 第二这些股票为什么能够涨停板？我们的选股的逻辑的过程跟各位报告。好，其实选股的逻辑，我们在台面上一直在跟大家强调几个比较大的一个重点哦。高票 IK， 麻烦你一定要满足三个条件：第一个是成长，好，第二个是什么？是转机，第三个是什么？题材。投资朋友，这三个理由你一定要全部都要想办法尽量去满足到它，你的股票绝对会是最强最强的主流标股。因为我达成一项两项，可能今天就一次涨停板，明天可能再来个半只，后边熄火，没起啊，没有一个延续性的一个涨势。但是你如果全部都锁定到三个条件全部满足，我来讲那些股票今天起价并不样高。好，就像我们当初啊，投资朋友，我们当初最早跟你提四 G 是瓦固进景的代志，6月26号，上升了，各位时间鬼啊。好，一个月的一个时间过去了，好，这边从四 G 的这个概念里面我相信很多人大概最近大概都没有人在跟你讲，现在大家大概都在跟你讲说什么特斯拉哈电动车概念，阿伯跟你讲传产的，跟你讲纺织，跟你讲食品，没人在跟你讲这啊，好，唯独我们一路过来一个月持续一直在跟大家追踪四 G LTE 相关的一个产业哦，在追踪的过程里面，当然我们选择到最票悍的个股，就像建汉。可是我们从建汉开始哦，都包含到昨天哦。昨天有会员很紧张哦，都看到这个科纳打到跌停板，卡等回来问我老师，啊奈阿内啦，你搞个共解奈阿内，昨天怎么会这样？昨天啊，你亏了啊，你讲涨多修正合理哦，你亏了啊，震荡，各位跌停，个怕亏，个来一家属，老师我惊死，敢不知？你看那跌停板啊，量缩到剩740一张，夭寿嘞，无人买啊！我还特屌哎，不会，好，我这四只涨停板会不会全部都吐回去啊？我开始就很紧张哦，那紧张没关系哦，因为这就进熊，快了跌停板上不会跟丢，赌一定不是人哦。那当然，除非你够了解这家公司，你就可以不害怕。那像在昨天里面，我们在跟大家强调一个重点，昨天我们看到科纳打到跌停板，我们就欢喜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角跨代节角度不一样。好，我们会知道说它今天的跌停板它隐含的内涵是什么。比如说像在昨天里面，我们一直在跟大家强调，投资朋友你要跟抓来跟建汉做对比，大家一样都是4G LTE 的，你讲建汉像安尼起一支、两支、三支、四支，跟科纳同款，拢四支涨停板，啊，再来嘞，震荡整理的过程里面，它用时间来换取空间，利用横盘每天都给你这样来回震荡。我讲实在，今日哦对。高点35块时开始省，剩到32块6。投资朋友，他这样他修正也修正了7%，他修正也修正了7%，也是一只跌停板呐。哦，只是你比较没有感觉而已。今天的科纳在昨天里面用急跌的一个走势，连续四只的一个涨停板之后，用急跌的走势交代了一个空，用空间来换取时间的一个修正。修正的过程当中，我跟你讲，过来你麻烦你。好，8月初被搞啊，被开月营收啊，投资朋友你要懂得用月营收的一个角度来做观察，不管你从建汉的一个身上，好拉下来跟去年同期营收最差的时间点比，好你想用卡塔乌修，你嘛怎样讲，过来7月份营收可以铁定是倍增的啦，好铁定是大幅度成长，啊过来科纳嘞，是不是赶快？6月份都已经创下近8个月以来新高，我边公公6月份继续维持大幅度的成长 ，man。好，你维持这个样子，零成长跟去年同期相比，投资朋友，这已经成长快接近50%哦。光这个样子，股价绝对具备有一定性支撑的一个力道。啊，你要怎样讲哦？原来有业绩有成长，好不好？业绩有成长，过来题材4G，好不好？无糊掉，过来转机，好不好？再下来面临到中国大陆跟台湾两岸所有光纤、所有4G同步都要建设的状况之下。这条件都完成，都符合了，啊！大跌的过程创造是什么？创造绝对是最佳的一个买点啊，不会是卖点啊。所以，投资朋友，今天早上的一个时间点，4984 F 科纳短线修正达10%哦，用2天的时间往下走急跌，跌掉快10%，用空间换取时间的一个操作策略。那会员我们就在45块钱或市价做买进做布局，已经持有者再做加码，时间点10:40。10:40，
有会员讲，老师，安尼你嘛落差，对不对？你套餐那会歪叫，你们落落来，你知影讲做激烈修正过程当中，你爱叫啊，对不对？你到家来叫我买，老师，你他个叛逆，你开我玩笑吗？老师没有，在下跌修正回撤过程里面，除非有明确止稳的讯号，你才可以再做加码哦。哎，这不是欧北街哦，老师没有，这个价位点我们是经过精算算出来，买进之后，今天呢尾盘收相对应最高的一个价位点。涨了半，昨天跌一支跌停板，今天有特登来吧？顺便让我们新会员再上车，一样先赚半支涨停哦。再来健康的保魂，啊，给阿弟嘞，高档震荡整理经过五天以后，今天持续往上做攻坚哦。投资朋友，营收撸来撸紧啊，被亏啊。好，这两档个股，我们认为还有持续往上走高的一个机会点。好，还有持续往上走高的机会点。当然，在持续往上走高的过程里面，我们要持续。追踪市场上面最新的一个议题哦，我们刚刚有跟大家讲到说，最近市场上面最新的一个议题，除了落这个大家都遗忘掉的四 G 啊，还快 couple key 哦，哦没有涨停板大家都不提，我恭喜安内马拉惨的，我们会持续做追踪。那新的议题方面来说的话，我们要想办法创造出来，复制科纳啦、建汉啦 ，Oh my god， 这种底部有机会再度攻出一波涨停板的公司，你讲像起码吹甘个有，哦，投资没有认真找，一定有。好，你的勾起来的，你叫领金一定吹不掉，加高票。你讲求啥？我这边最近大家市场上面最夯的议题哦，大概都会从这家公司开始跟你讲回来。好，这个叫美股，这叫特斯拉。好，这叫特斯拉。我今天看一整天呐，财经媒体哦，大概大家都从这边开始讲哦，讲说哇，你看这美股特斯拉大起啊，起到天顶去啊，今年起有没300%？好，波段涨幅高达297%。好，周一晚间的股价再度创下历史以来新高。好，那所以台股特斯拉概念股会大起，会以为啊特斯拉概念股会大起的，就是几只嘛，像茂联呐，对不对？好，投资朋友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叫3665的一个茂联，来，今天的高给，我想嘛，真正厉害呢，吼，打到跌停，有没靠跌停，跟 QK 个背盘，你讲像这款的股票，投资朋友，你看伊安怎起的，伊安尼起的。我这种长多走势，我嘛就恐怖诶，无买就靠无菜啦。30几块起啊，100几，嘛无菜啊，咱嘛创嘛无创诶，咩？但是我讲实在，我会记你才有讲啊。对啊，对，你才电视上讲啊，无买就讲无菜，你知无？你当初我讲实在啊，这会涨到这个样子去哦，真的也是令人家很意外。对啦，啊，话说起来，你讲老师莫非你今嘛被杀这？我讲实在，我进前无买，我今嘛杀，我都要真正头壳歹去。好掐龙掉，我不可能杀这。投资朋友，今天我要告诉你的一个重点哦，当你看到市场上面媒体开始疯狂跟你放送利多，这个像这个礼拜四的一个新闻讯息哦，好，这个是在7月25号礼拜四哦，这个工商日报告诉你，特斯拉火红，电动车供应链狂飙哇，尽管我刚才下就这公司耶，投资朋友像什么？自贸啦、高利啦、中碳啦、茂联啦，拍摄最近我讲实在，高给来个加，哦，这个大部分都涨到天上去。你讲叫我玉，我真个玉袂落。但是你讲老师啊，这股票一直起啊，一直起，那我要找一个比它更大的商机来压过它。那股价还没涨的，你讲讲真嘞，老师，你讲供生求有，来我找这个人来压它。这个人无印象网，同时呢，我们在提4G的时候。7月15号，当时特别跟大家提，李克强谈七大新兴产业，哪七大？节能环保啦，生物产业啦，哦，讯息技术啦，新能源汽车、电动车。投资朋友，我现在要找的公司哦，它要能够打进中国大陆电动车的市场。你讲中国大陆电动车市场，几项？来。比亚迪，对不对？比亚迪是中国大陆做电动车最大的。不过这个是比亚迪吗？不是，不是啦。但是跟比亚迪有种深切的革命情感。哦，这个哦，这搞。啊，但是这间公司我讲拍摄，我真正不会当亏哦，因为今天第一支涨停板，哦，第一支涨停板，我们认为后续还有复制 ，Oh my God， 复制建汉，哦，复制科纳的一个模式，来大家。我真正诚恳邀约啦，如果投资朋友你真的不晓得在现在你要操作什么样子的个股。我们认为这一档个股，好是在8月份上旬，你绝对不可以错过的一档重要的标的。是的，其实我们一档一档赚涨停哦，从建汉的4根涨停板，然后科纳的4根涨停板，接下来 Oh my God 的4根涨停板 ，Oh my God 第二昨天今天也赚了第一根的涨停板，那巨腾呢3只涨停板，联发科也赚了2只的涨停板，恭喜仔了，被赚涨停板，跟着我们的团队不会太难。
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赚涨停板的过程当中，一些基本面的原因，其实你看我们的节目都跟你讲的一清二楚，绝对不是涨停板涨停板，你来对弯走的对吧？还想罗恩的公款啊，投资朋友，如果说你连想要赚涨停板都不听听老师说，他为什么帮你赚涨停板，你就参加会员的话，立马起现在去打卡派去了哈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犹豫不决的你到底错失了多少的赚钱良机？投资朋友，如果还没打电话的，想一想我问你的这个问题。最后，我李崇华跟陈元陈老师祝各位操作顺利，赚大钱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选择安全的方式，开车不分心，你我都安心，交通部关心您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强购专线02-2781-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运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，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抢购专线02-2781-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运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父亲节感恩回馈，发发发专案优惠价，抢购专线02-2781-0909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，最给力啊！请用气疼五分钟，五分钟，紧够好。